哇，他好帅啊！好像是漫画里的人哎。 我要偷拍他，能来这里买衣服，一定很有钱吧？嗯、呃，好羡慕他女朋友。哼，在美貌这件事上，很少有男人能赢过我。嗯，我怎么感觉这衣服的质感不够好？是啊，看起来是便宜货，设计的也不太行。啊，是有些便宜，我拿的这套才一万多。不行不行，你这样的帅哥必须配最好的，导购。 帮这位先生拿最贵的。好的。哇塞，又帅又有钱，还有品味。不行了，我觉得这样的男人好棒，我好羡慕啊。这衣服好看，我喜欢这个，就买这个吧。好帅啊，佳苗，<laughs> 确实很帅。现在一共是十二万六千，您是刷脸还是刷卡？什什么？那或者现金。 我有，有音啊,啊，怎么了？不是吧，你连件衣服都不愿意给我买？啊，他不会连衣服都买不起吧？不会是装有钱人吧？搞不好是软饭男，真下头。罢了，面子要紧。这次给幽音这女人哄高兴了，下次要钱还不是手到擒来？刷、呃、卡吧。欢迎下次光临。来买完礼服了，我们走吧。 为啥要走啊？我们家幼音的耳钉耳环也需要配套呢，继续买啊！<laughs> 嗯，没错。啊？嗯嗯、啊？什么？陆离霄呢？呃，去去机场了。家主，您当真不告诉夫人一声？ 就算不见面，打个电话也是好的。我不想他担心，也可能是我不想看他依依不舍的样子。唉，家主这一看就是舍不得夫人嘛，还装得这么坚强。陆林萧，你你怎么不等我？你怎么来了？当然，当然是给你送重要的东西、啊。重要的东西？难道？ 妈，这个药一日一次，你要记得吃。我不是来路不明的东西。来路不明？这、就是我专门为你换呃，做的。当然，嗯、你是花了我六百多积分跟小吃换的。嗯、总之，你每天都要吃，过段时间还会再快递一些给你的。还有，你在国外要照顾好自己，饮食上要注意，不要吃寒凉食物。哦、啊，还有，国外天气变化多端。 要常备外套，啊！我知道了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为了你照顾好自己。这还是你第一次主动抱我，以后，以后还会有很多次。我等你回来，你一定要保重好自己。纪琳，走吧。哦哦，家主，您真的不告诉夫人您去国外是为了看病的吗？要是您…… 您在国外病重，夫人若是最后一个知道，该多伤心啊！医生<去>，<noise> 你看这里似乎有些病变呢。哎呀，看来情况不是很乐观。<coughs> 哎，陆总，我先拿些纸给你擦擦。 你这病太复杂，暂且只能忍着。有劳。